这个鱿鱼可以不给钱吗？啊，真的假的？想不给钱？不是老弟，你有啥实力啊？出门吃饭不给钱，你给我等着！表弟，你是干嘛？上厕所。你好，你们是老板娘吗？啊，就我姐老板娘。你别管，说是老板娘，你吃饭还想不付钱啊？哦，老板娘误会了，开个玩笑的。就是我是一个钓鱼的，想用鱼换你们家这个大鱿鱼。鱼换我，扣我。钓鱼的？哦，你钓什么鱼能跟我们换？我自己钓的鱼很大的。你多大也不能跟我们鱿鱼换啊，我们这鱿鱼很贵的。我钓的鱼也很大的，大的话比你桌子都大。你这么大？哦。那拿来看一下，带了吗？鱼还没钓，还在水里面。在水里你还能拿出来跟我们换啊？你想空手套白狼啊？哦，没有，不是，就是我想跟你交换个美好嘛，相互信任一下。就说你今天相信我，明天我帮你把那个鱼钓过来。咱们才第一次见面，我怎么相信你啊？一回生二回熟嘛。要不是你老看大哥也挺好。都跟你这样说的话，我们生意不要做。哎，你放心，我不会骗你们。你看你们长得这么好看，对不对？怎么样？要不要尝试一下？人家把你卖了都不知道。这真钓鱼的姐，我给你看一下吧。哦，有照片是吗？那肯定有，我钓鱼贼厉害的。哇，真的很大。哎，是本人哈？是，肯定是我呀，这都是我平时钓的。我都没见过这么大的鱼。没见过吧？哇，这个可以当镇店之宝了。他只是张图片呢，他说啥就信。我怎么能知道你能把这个鱼带过来给我们呢？啊，就是说你今天相信我了，我明天肯定帮你把这个鱼带过来。要不试一下？以后换我有那个有沙包鱼。我们不能这样做，你这全都吃完就但跑这个鱼真的了。很大，我们俩都没有吃过这么大的鱼，不会跑的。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鱼，要不试一下吧，姐？我们都不认识他。要不这样姐，你现在还有点怀疑嘛？给我加你个联系方式，这样我也跑不掉。加我的，加我的。你一看就喜欢吃鱼。你加吧，你加吧。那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当然可以了。明天什么时候呢？明天这个时候嘛。这个时候是吧？啊，我一定记得把鱼拿过来。要不这样，你也加一个吧。啊，不用，你加他就行。哦，那好，明天。信息带过来。好。明天这时候见。好。那么大的鱼真的没见过。那你们这边2个人一道菜肯定不够，手里面再这2个菜。不用这么热情，妹妹，我表弟减肥，他不吃。哎呀，减什么肥啊？这个很好吃的，我们酒家的3杯鸡跟肉黄豆烧鸡的，表弟别减肥了，很好吃的。一看就好吃。然后哥，明天真的会有大鱼吗？我对你真的很信任的。那必须的，包的。明天如果运气好，可以钓个跟你一样大的鱼。真的？那我期待一下。期待吧。你就不要辜负我的信任，好吗？那不会的。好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。可以。好，那你们慢用。好。那我先去忙了。好，拜拜。要想鱼上岸，得那里20万。咱先给鱼做个饭啊，酸酸甜甜的任一米搞里头。现在天气热，气温高啊，这个鱼的开口性不是很好，我们来点苹果霜啊，这样有效于促进鱼的开口性。这个不要加那么多。哇，全部搞里头，一点点了。来，快速搅拌。哇，这水库里面的鱼就喜欢吃这种味道啊！这一盆看着都有食欲啊，先把鱼大哥给喂了，希望大哥给点面子啊，多来几条大的。这是一个山体水库啊，打窝的话我们就不要打那么远，因为这是一个斜坡啊，打远了咱们就够不着了，就打漂的位置就可以了，尽量打集中一点啊。等一下这个大鱼过来，它就会更集中。开饭喽！今天的杆子就用根名将4啊，现煮的话就用18号云飞鱼无铅大物主线啊，专攻巨物，就算表弟下去了也能把它拉起来啊。挂钩的话，这夏天就用这个青鱼颗粒就可以啊。想要钓的大，咱们就绑大一点啊。我们绑的是7克，这样小鱼就吃不下去啊。大鱼一口一个，一咬一个不吱声。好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让我们来抛下今天希望的第一竿啊！希望来几条好大哥来光顾一下我们的窝子啊！走你！来了，回来！哇，这个大哥给个面子！哇，本地的！哇，多条来了啊！
这青鱼就这样啊，我们顶住第一波力就不要慌它，咱们线大，直接跟人硬刚。回头，别发脾气了，大哥，回头吧，直接站上来跟他硬刚啊，硬顶他。哇塞，哇这个大，哇表弟，快把抄网装起来！哇，快，他不动了。别发脾气啊，大哥！这条不得了啊！哎，抄网头在那里。哎，表哥，你换新抄网头了，旧的呢？旧的扔掉了，被你抄烂了。来这边，快抄头！哇，搞到了！来了啊！小妹的镇店之宝来了！哇塞，表弟，拿一壶来。哦，表哥，你怎么壶都换新的了？旧的呢？哎呀，少废话，旧的破了，赶紧，我都抱不动了。哇，这包累得够呛啊，这一条。下去，我们接着继续啊，看一下能不能搞到更大的啊，加油！下，来了，搞到了吧？哇，大哥，哇，给个机会，大哥，本地的。哇塞，表弟，快来，搞到旧了！哇，差点被他拉下去了，又来了！哇，快，我拔不住了，快，拉着我！哇！好，可以了。哇，又来了！不行，我抱住我。哇，手扶低一点。啊，对。这个大啊！来，快！哦，你注意点，这里有点滑。稳住，表哥！哇，这个是真的大，表弟！哇，他不动了，可以了，表弟！哇，来嘛，你跑啊！这下跑不动了吧？哎呀，哇，还说不得，还发脾气！来，这个是真的是怪物啊！哇，又来了！哇塞！哇，回来，大哥，给个机会我就看你一下。赶紧上来！哇，1米多长！哇塞！来冲！哇，你们看这个嘴巴，一个拳头都塞得下呀！哇塞！哇，别跳，大哥，我错了，你别跳。大不大，大哥？大吧？大哥，你猜一下这个有多大？最少50-60斤啊！这才是店里的镇店之宝啊！还在叫，哇，不行，脚打抖。你们看，哇，这么长！来，表弟拿壶过来，别让他跑了，我提不动了。来，1、2、3，啊！我们现在也不钓了啊，赶紧给老板娘送鱼去。走，表弟。哇，好沉呐！哎，小美女，来，给你看一下。这是你钓的？这肯定是我钓的呀！我去，你这么有实力吗？那不必须的嘛！这都快赶上我了。要不要感受一下？来，
提一下，敢不敢提？提这里啊！啊，提不动，提不动。你比一下嘛！你看，你真赶上你了。好有实力啊！你们老板在不在？在。帮我叫一下。怎么样？我钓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水里面钓的。哎，小妹，来，给你钓的鱼。哇，这么大！啊，这什么鱼？这青鱼啊。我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鱼。没见过吗？还真来了。那肯定必须来嘛。多重哎？这个40来斤吧，还是活的，来提一下，不会咬人，真不会咬，真的，这里有个洞，我看看，不会咬，很乖的它，提不起来，真的很大，哇，可以吧？可以，怎么样，大姐没骗你嘛？我跟大家今天等一天，那必须的嘛，还掉了地上，来感受一下，在这里，对。又真的很重哈！哇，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鱼，没见过吧？没有见过，不辛苦，最主要是你们昨天那么信任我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鱼是必须给你们钓的。我们真的赚了。没有赚不赚的，主要是信任是无价的嘛。就是这个鱼，它头还有一块石头，青玉石。石头。很漂亮的。就第一次见这么大的鱼。第一次吧？就是你这个鱼怎么吃啊？那必须挂门口当镇业之宝。挂门口吗？对，那可以。要不我把这个鱼送到福利院去吧？可以啊，也可以啊。什么福利院啊？我们酒店有福利院呐，然后里面有很多残缺的一个天使宝宝，我们经常会去陪他们玩。我觉得这个鱼送给他们，他们应该会很开心。对，我觉得也是。哇，那给你点赞。那今天实在是钓少了一点，不好意思啊。已经很可以了，这么大一条，真的没见过这么大的。是的。那可以，那我也非常赞同你这种做法。那这个鱼我先帮你把它弄进去吧。好的。来，表弟，来吧。来吧。不用，我叫我表弟来。那我给你们带路好吗？好。姐，小妹，那我鱼送到了，我就先走了啊。不一起吃饭啊？那不用，那交换是昨天的嘛，今天就不用吃了。不用客气，来去吃个饭吧。真不用。可能有事是吧？有事。那我们下次见。好，可以。还有机会吧？有，下回带你去钓鱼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可以吧？那我就先走了啊，拜拜。